全油管最快新闻：日本自卫队2架直升机坠毁海上幕僚长酒井良向国民致歉，8人中7人失联，1人已确认死亡。事故调查展开，推测可能相互碰撞。酒井良取消访华参加海军论坛，对国民担忧深表歉意。坠机事件令人遗憾，相关调查进展可关注。直升机失联严重，海军高官因事故取消访华，对外交合作影响深远。愿失联人员早日安全返回。订阅新闻极速的最先知晓天下事。